的手法技巧跟精髓，是这里的哪一位师傅啊？其实你看到的设备就是我们的师傅。设备是师傅。对。所以就是也是科技化的去掌握制作就对了。没错，现在是说你用人的话去传承这个技术，它也行，不过比较不稳定。那我们用设备的话，我们透过我们一些智慧物联网的科技，然后把这些老师傅的经验传承下来，那是品质会更稳定。可是机器设备跟人毕竟感觉不一样啊，像我们刚刚说阿公他是靠听觉在判断，但机器设备它可以设定一个时间，设定一个温度，对，但它没有办法设定听觉啊。所以说我们的机器就很厉害，像我们这台打浆机，它就是模拟说以前捶打把肉捶打成肉浆，那你现在看这个肉浆它的蛋白质都是溶解出来了，变成这个像以前手工捶打的样子。那阿公他说他可以听音辨位，就是说这个肉浆它越打越粘稠越细的时候，那个甩的那个声音就啪啪啪啪啪不一样，不一样。对，那老师傅怎么去传承呢？就是因人而异了嘛。可是如果说我们用设备，我们去控制它的一个时间，还有它的力道，我们只要设定好参数，那它就可以模拟老师傅的一个经验，自动帮我们达到说跟阿公一样的水准。等于有点像我们现在讲的大数据就对了。那我先把数据收集起来，然后优化之后呢，哪些都是最正确最好的数据。在技术上面的传承要依赖这样子的科技还有数据，但是在一些原料的挑选上面，其实真的就是从阿公那边下来不变的精神。你自己还曾经因为这样子有特别去市场督促过吗？有啊，当然有啊。真的哦，是一早就去看人家杀猪是不是？半夜就要去看了。半夜就要去看，真的。十二点多就要去看，他们十一点屠宰嘛，到十二点就要看他们屠宰的肉新鲜度好不好。哇，那你看这个姜，这都很亮。对，真的耶。这上面就是蛋白质。发亮，倍儿亮，倍儿亮！我没有这么近距离的看过贡丸姜。对啊，而且这个姜非常的粘稠。哇，好粘哦！我可以摸吗？可以，可以，可以。哇，感觉可以拔。很冰哦，而且这姜很冰。很冰，很冰。戴了手套会感觉到冰度。对，我觉得这样子近距离的看就觉得好好吃的感觉哦，因为它真的就像你说的，表面都在发亮，而且它粉嫩的这个色泽一看就是很新鲜。我们的是100%纯肉做，没有加淀粉啊，也没有加色素香料都没有。本身就是肉的味道。所以说你看刚刚一块肉它必须捶打成这样子。对，以前我们大概我们一斤的肉师傅捶要瓦工捶要捶半小时才可以变这样子，那说这么大一桶人捶很难。对，很难。对，所以要现在供应我们全台湾的饕客们呐、然后乡亲们呐、要能够吃到贡丸的话，一定要加入这些很智慧的师傅，需要这些新形态的师傅来帮忙。其实啊，我煮贡丸的时候啊，我必须得要一槽一槽的捞过来，我要捞三次，因为我必须要把贡丸捞到一槽，然后积了很多之后，慢慢去焖煮它，然后好了之后，我要再捞去冷却，然后再把它捞起来吹干，所以我要捞三次。我一槽一槽在捞的时候，变成说第一颗下来跟最后一颗下来都差了15分钟，对，所以说它品质就不稳定，有的过熟，有的不太熟。那现在自动煮的话，它就每一颗自动翻滚，然后电脑自动去控温，所以每一颗都是刚好熟。哦，所以大家的平均年龄都差不多啦。差不多，对对。熟度同一班的，同一期。对，同梯的，对。同梯的，同梯。钢铁，钢铁。他们家好可爱哦，感觉大家就是在泡汤的感觉，冬天泡汤。传承世凯他们家的贡丸也非常的创新，现在有20多种不同的口味，像我夹的这一颗，它就是凤梨贡丸，哇哦，很冲撞的感觉，这个 Q
弹感觉不管是用什么口味都不会改变的原则，它的 Q 度，它的脆度，一咬下去的那个瞬间马上就知道。然后它的凤梨味很清香，有一点像我们吃那个凤梨排骨的时候，有肉香，然后也有凤梨的香味飘出来。然后因为凤梨的这个果肉啊是有点脆脆的，有纤维有丝的，所以跟贡丸 QQ 的口感形成完全不一样的两条支线，吃起来真的是风味绝佳，而且也非常有新鲜感。如果要选出贡丸界的 LV 就非它莫属了，因为它是和牛口味的。其实我觉得有时候台湾的一些小吃啊，大家都在强调平价，可是食物这样东西在台湾美好的精髓里面也可以让它非常的精致化，这个和牛贡丸就是最好的代表哦。嗯，很厉害耶，好好吃哦，它的牛肉味跟牛肉香气很浓郁，很浓郁。但是因为大家知道牛肉跟猪肉，它们的肉质还有 Q 弹的程度完全不一样。可是这个牛肉丸咬下去，它的 Q 的程度跟猪肉贡丸是几乎一模一样的。这表示他们真的下了很多功夫在捶打这件事情上面，在贡这件事情上面，猪跟牛是一模一样的哦，好好吃。我喜欢呢，剥皮辣椒口味的贡丸很骚包，它是一个骚包的贡丸，因为它前面咬下去的时候会有一点比较蔬菜式的清香，误以为是蔬菜结合了什么蔬菜口味，但是呢，吃到后味的时候就会有一些甘甜跟辣椒的那个辛香在后段班跑出来，所以它前面就是本来就骚包有没有，就比较有一点点在后面的时候让人感到惊艳的感觉。然后有了剥皮辣椒这样子的香气之后，原本的猪肉香那个肉汁也会得到比较清爽的感受跟更加提味的感受。哇，他们口味越开创越多，真的会让人陷入选择障碍的啦。注意，贡丸店里面也有天团出没，这一位他本人呢，就是2022年第一届的天团争霸战里面的冠军，就是他。他是结合了贡丸的贡丸饭团，然后在制作上面也加入了韩式石锅拌饭的元素跟构想。啊，我觉得这个天团的作品啊，他就让我们知道说，其实贡丸这件事情真的是百搭，因为你只要猪肉挑得好，肉质新鲜。而且肉质的原汁有保留在里面的话，它好像配什么料理真的都会是非常舒爽的，因为它本身就是原味嘛，它这样子新鲜的香甜感，只要是香甜的食材，不管是配汤，不管是配剥皮辣椒，不管是配有点辣味的石锅拌饭，还是配水果，这样都是搭的，所以这就是新鲜给人的好印象，还有给味蕾的好享受。然后我觉得他们这样子的做法也让我们知道说，在新竹贡丸不只是一碗汤而已，它其实是新竹人的生活，新竹人的文化。